Hello， 我是 Lander， 接下来就是健身完大冒险的第29天的运动。前一天呢、就是有在办烤肉，所以就比较没有空。那今天就要把这个吃过来的卡路里把它消耗一下光吃一堆肉就已经多了2公斤吧，要把它全部都消耗掉。看来今天要运动多一点才行，那就直接开始喽。高举双臂扭腰，尽量大幅度的扭腰吧。一二，注意不要让身体的重心偏离了。一二，还有10次。二一，还有5次。好，别松懈了，抬抬大腿。尽量充满活力的做动作吧。右，左，右，左，右。左，右，左，右，左，可以期待提臀的效果哦。左，还有一半。右，左，还有10次。左，右，左，右，还有5次。左，右，左，动作很棒哦。高举双臂深蹲，要开始了。抬高手臂时，要避免腰部后仰。好哎，很好啊 ，OK， 很好，闪耀着，很好，还有5次，超棒的 ，OK， 很棒的，太棒了，真是完美，踏步，尽量充满活力的做动作吧 ，Two。One, two, 用力将手臂向上伸直吧。Two, 还有一半。One, two, 还有10次。One, 还有5次。Two, 做得很好呢。登山式。要充满活力的做动作吧，左，右，左，右，左，右，可以在短时间内好好锻炼到全身的运动。左，右，左，右，还有10次。右，左，右，左，还有5次。右，左，右，做得很好呢。剪刀式。好好的将双腿交叉吧。One, two, 也许是能打造紧致美腿的运动哦。还有一半。One, two, 还有10次。One, 还有5次。Two, 做得很好呢。
吧。好嘞，注意敌人的颜色，选择技能吧。高举双臂扭腰，尽量大步的扭腰吧。一二一二一，好，一二，好好运动，燃烧脂肪吧，还有一半。二一二一，好，一二，还有十次。二一，还有五次。二，完美，敌人失去平衡了，机会来了，疯狂连续高举双臂扭腰，好好运动，燃烧脂肪吧。太棒了，注意防御，推路时腿部微弯，选择技能攻击吧，合适扭腰，让好好的扭转吧，左右左右左，腿部悬空扭转的话，对腰部非常有用。还有一半，左还有十次，打得好，选择技能，转转手臂，尽量大幅度的旋转Ring Con吧，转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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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伸长手臂画圆吧，转动转动，还有一半，转动转动，还有五次，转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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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得太好了，好好的持续推压吧，来吧，选择技能吧，
是扭腰。要好好的扭转吧，左右左右左，你上半身不要过度后倒，左右还有一半，左还有十次，肌肉很开心哦。来吧，用胜利姿势将做完的运动转变为经验值吧。缓缓蹲下，累积伸直 victory。将右手的拇指指腹中央对准图片位置，轻轻按压吧。正在测量，请保持不动。技能，英雄二的姿势，慢慢扭动，慢慢回来，进行时想象成锁骨往左右展开。好好的扭转，好好的回复姿势，好，左右换边，也要记得换脚哦。慢慢扭动，慢慢回来，双臂往外转动时，注意要扩展胸部，好好的回复姿势。
真是完美，腹肌防御，边吐气边以腹部之力。好哎，太幸运了！来吧，选择技能吧。闭目姿势，慢慢向左倾倒，慢慢回来，别让抬起的脚底碰触到支撑脚的膝盖。好，左右换边，也要记得换脚哦。慢慢向右倾倒，打得好。弯曲膝盖，完全蹲下后伸直腿部吧。很好，和技能攻击吧，传式，慢慢倾倒，慢慢回来，将腿打开至与腰部平宽。很好呢，别着急，慢慢起身吧。腹肌防御，用腹部而非手臂之力。好哎，太幸运了。选择技能吧，we'll be right back.
熊二的姿势，慢慢扭动，避免让前方膝盖过度朝向内侧。好，左右换边，也要记得换脚哦。慢慢扭动，慢慢回来，握住晕痛的手腕，请勿弯曲。好好的扭转，动动身体果然很棒哎。想吸入什么的时候，就将我拉开吧。技能攻击吧，英雄二的姿势，慢慢扭动，双臂和 Wrinkle 保持一定高度，与地板平行。好，左右换边，也要记得换脚哦。慢慢扭动，放低身体重心，并保持此状态。完美，不敌防御，好好的持续推压吧。来吧，选择技能吧。姿势，慢慢向左倾倒，慢慢回来，有助于改善水肿。好，左右换边，也要记得换脚哦。慢慢向右倾倒，慢慢回来，配合呼吸进行动作的话，能让身体变暖。真是完美，不敌防御。
了吗？加油！英雄一的姿势，慢慢向左倾倒，慢慢回来，腹部施力，注意腰部不要过度后仰。好，左右换边，也要记得换脚哦。哎呀，还真是挺难缠的。好，缓缓蹲下，伸直 ，three，
Ready, go！ 感觉很棒，海草海草，很好，海草海草，就是那样，再加把劲，感觉很棒，厉害厉害，感觉很棒，再加油一点，还有5秒，很棒的胸大肌，再加把劲。